大家好，我是龙道。今天我们来讲卧室空调的安装问题。我们在房屋装修完成之后，肯定会涉及到安装空调的。那么空调的话，有2个位置是不能够安装空调的。第一个是在床头上，第二个呢是在床尾。我们来说一下为什么。第一个床头上，相信很多人应该明白其中的原理啊，它和这个衡量压顶是一样的道理。我们可以想象一下，你天天躺在床上睡觉，你眼睛往上看就能够直接看到空调。在传统文化当中，我们经常讲有形必有煞，你长期看着这样一个东西在你头上的话，必然会在你的身体上面反映出来啊。所以说我们尽量不要安在床头上。第二个位置了，床尾。床尾安装空调，它会造成一个问题，就是风会直接吹到我们的身体上。尤其是在我们睡着的情况下，这个风长期一直对着我们吹，人体的话就容易失温、容易感冒等情况。所以说空调不要对着我们吹，而且呢，你长期对着吹，对于人体的一个纳气聚气的话也是有影响的。所以说空调的安装最好是安装在床的左右两侧，因为这样的话，风吹出来之后，它会在其他地方进行反射，然后再调整房间里面的空调，所以这样的风它是比较柔和一些的。好的，这个视频呢就讲到这里，希望对大家有帮助，再见。